家好，我是李哥啊。咱今天这在大集的啊，斌哥啊，你来斌哥介绍一下斌哥。大家好，我叫斌哥，吃喝玩乐，粉丝大咖啊，快200万了粉丝应该是啊。所以说就是我们年前都认识了，很熟了，一直没有在一起喝过。那今天就喝这个临沂大曲吧。你能喝多少？我也喝1斤吧。1斤？那你能喝？我能喝个9两酒。你不可能的，你不可能的。啥都不讲了，今天高兴，来，高兴，来。老大哥，没拆封，你牙咬吧。来，斌哥来1斤。这有2、3个月没见了吧？2、3个月了啊，是来，抽着它。啊，那你的酒量可以，还行。这个酒不错，这临沂大曲不错。临沂大曲，他们本地的这个特产嘛，本地的特产就是临沂地区蒙阴县出的嘛。我比较喜欢喝这个回家，挂盖也好，倒上了啊，你可以，你喝的比较可以。你谦虚了，斌哥谦虚了，你说2、3个月，我说喝1斤，你说喝9两，得2、3个月了。过了年之后，那一次我回去之后，咱都回去了吧？我回横店了，你回徐州了嘛？是吧？这有3个月没来了，你3个多月，3个多月了吧？好吧，啥也不说了。见到你高兴，来，我也见到斌哥高兴啊！搞2个，以后到时候自媒体多给我指点，好吧？透露，涨粉，好。来。啊！我刚才喝了不少了。啊？我刚才喝了不少了，我这瓶好像有点难度，刚才说大话了。搞起来！这个那么好的酒，对不是我刚才喝了不少了。好，谢谢。今天非常高兴啊！今天真喝多了，真喝多了。要不然的话，我1瓶它是没问题的，小意思啦。今天确实多了。这个酒肉还肉挺好。40多度，44度。来到这个山东大集，喝点小酒，搞点小菜，对，这个氛围烟火气氛围很好，对吧？来，斌哥来，今天我怎么着也得喝。哎呦，过瘾！哎呀，你还没怎么喝可能，你今天来的晚，你没看到，你看倒上，多喝点。希望斌哥这个在这个拍视频上给我指点啊，讲，这蹭你的粉，互相学习。应该不是那互相不是，蹭你的粉，蹭一下。来，给你一个。其实李哥你很仗义的，上次咱们在一起拍过视频，知道吗？对。临走的时候安排吃饭，很好的老大哥，你酒量可以啊，喝过还能再搞1瓶啊，你肯定能搞，来搞，来，哎呀，喝高兴了，今天不管他，等下让你的徒弟带你回去，徒弟啊，没徒弟。我喝完了，你稍等点，我那边还来，哥，我喝完了。我这个好像，哎呀，这个肯定大的，好吧。来，哥，那还有，哎呀，这个下次我们下次这样的喝吧，不是我刚喝了之后，有好吧。那行，我那边还有点事，咱下次再。然后咱下次，因为我刚才喝了有1瓶多了，还喝啤酒呢，行吗？下次咱没事，下次咱好好喝，来了遇到再好好喝，好，你们好。